听音乐要不要调均衡？千万不要开均衡，音效功能全都不要开，买一个尽可能还原度高的音箱啊或者耳机设备，直接听就好了。那为什么我不建议大家去调这些东西呢？有的人说这个你别瞎说，你不会调我帮你调。营养师准备好了吗？我觉得从精神上啊还是很值得赞赏，说明很自信，觉得自己我很难搞，比混音师还厉害啊，比混音师还专业。你再装老子打死你！但是我觉得意义不大的一点是，在混音的阶段，也就是说在这个音乐制作的阶段，你这么做是有效的，是有意义的啊。但是如果说已经混好了，然后经过这个流媒体的这个一系列的处理，一系列的压缩，哪怕它不压缩啊，你所谓的不压缩，就是你听到的是无损格式，然后呢，你用非常专业的 Hi-Fi 设备来播放这些音乐，我觉得你也不应该去调整均衡。妈，我这几10年白干了呗。因为调均衡相当于你是让这个已经加工好的音乐失真了，就是它一定会在动态上有所牺牲的，一定会牺牲它的动态。这就相当于什么呢？举一个特别不恰当的例子啊，相当于说有病了啊，生病要吃药，那这药呢，可能能把你这个病治好，但多多少少这个药是有副作用的。那什么都不如压根儿就不生病，压根儿就不吃药好，对吧？那其实呢，除非你听到的是一些非常粗制滥造的音乐，但只要是正儿八经的音乐啊，我相信混音师的这个水平技术啊，一定是在我们普通的听音乐的人之上的。那他们给咱们做好的这些音乐啊，相当于是一个没病的音乐。他没有病，你非要去吃点药，这就等于是没病找病啊！这个是我的一个观点，所以我不建议大家去手动调任何的均衡和音效。当然了，折腾呢是一种非常好玩的事儿，这个事儿本身它也有乐趣。我从小到大也见到过很多喜欢折腾的人，包括我自己，我也非常喜欢折腾。但是呢，我会在这个过程中看到一些非常得不偿失的情况。比方说买一安卓手机，买到了以后呢，第一件事啊，下一个跑分软件测试，哇，我这手机啊跑多少分？这个在我看来其实挺没有意义的。如果说你是做手机的，那这件事儿你关注这些参数啊、性能啊，可能对你来说是有意义的。但是我们平常用手机来说，过度的关心这些啊，一种走偏了的一种状态。我看到的比较惋惜的情况，很多喜欢玩吉他的特别能砍，其实我挺佩服他们的，记忆力特别的好。一聊到设备啊，一聊到琴，我天，这个哪年产的呀？什么木头的？什么拾音器，然后什么管箱，什么单块儿。反正给你啊各种情怀上的东西啊，制作工艺上的东西啊，这个参数上的东西啊，如数家珍啊，叨一顿输出。可是真正拿起来琴，可能这个砍大山的过程啊，持续2个小时，最后拿起来琴弹2分钟就放下了。其实这都是一种本末倒置的一个状态啊。其实我不否认啊。因为我自己也鼓捣设备啊，我在这个鼓捣设备的这个过程中，我也感觉确实挺好玩的。这里边学问很深，你知道的越多吧，你就越往这坑里掉。最后我突然一回头发现，哎，我好像没怎么弹琴了，我好像净研究这些东西了啊。那这些东西有没有意义呢？你是一个职业乐手，或者你是一个职业音乐人的话，这些东西其实是有意义的。但是如果咱们听音乐也好，或者说作为一个音乐爱好者啊，其实就会让自己走偏了。这个是一个非常得不偿失的一个状态。我看到过很多这样的例子，也觉得挺惋惜的啊。本来是因为喜欢音乐接触的这些东西，到最后呢，其实它变得在我看来啊，它不像一个玩吉他的人，它像一个卖吉他的人，它像一个开琴行的。你的职业如果不是这个，那过度的关心这些东西，其实对你来说
帮助不大，而且是有很大的反作用力的啊。大家也可以在这个评论区里边留言，来分享你看到过的一些类似的让你感觉到比较奇怪的情况啊。可以在咱们的评论区留言，我每一条留言都会看，如果有留言的话，我一定会好好认真看。下期节目呢，我也会给大家做一些避坑的视频吧。不太富裕的朋友们少花一些冤枉钱，这个宗旨就是这样。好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